Chaco. That's it.10张可以做什么？会不会有一年四季变成夏天？五零。是什么？我先看一下有什么东西可以讲啊。那像这个就是我们的天龙炫宝。那我们今天讲这个好了。哇塞！有没有天龙卷是要抽什么啦？干脆就直接先 先讲那个，讲，把目标出来弄了，这到底什么意思啊？等一下，我现在已经挂，我现在已经在挂这个了，难道是要清挂它吗？诶，真的有。哈哈哈！小时候一直惊叹他不知道干嘛。我们先讲天龙线宝好了，因为我觉得这个很像还蛮重要的吼，就是它可以取元宝，但是前提是你要有这个天龙卷哦，所以天龙卷的许多方法的下呢，可会更重要呢。好了好了，讲一下。可以抽奖，会不会有一年四季变成夏天？是不是军团？哎呀，我不能看他的名字。法翠雪。